今后你们要跟我学习，我不知道有没有足够的能力做好夫子，不过我会竭尽全力的。我之所以要竭尽全力，是因为我知道，像你们这样的人求得学问是很不容易的，可你们是国人，掌握了学问就能为国家出力，因此你们应该有志向，有目标。当然，志向目标可以因人而异，但是无论遇到什么样的灾难困惑，对学问的追求不可改变，这种志向是相同的。我希望你们现在就要确立这一点，成为有德识、有本事的人，成为对国家有用的人才。你可是仲尼夫子吧？我是孔丘。路人乞丢开前来拜师。他受的是什么刑？剃掉膝盖骨，当属病刑。你为何受刑？因为不满劳役之苦，顶撞了大夫。你受刑身残，从学恐怕不便。我已经习惯了，不会因此而贻误了学习的。我想行拜师之礼，可以吗？来，跟我来。不是我不收你，他们都是住在城中的国人，你懂吗？你是说，像我这样住在乡野的贫贱野人，就不能？请你不要怪罪，累你白跑了一趟，今晚就歇在我家吧。谢谢。贫贱不是罪过吧？礼射之计，不仅能够健人筋骨、强人意志，还能和人气血、调人性情，使人逐渐养成美好的君子之德。因此，习射者进退周旋，需要合乎射礼，一举一动都要应和射礼中所演奏的乐曲。射人习射，所以要演奏采凡之乐，是因为此乐赞颂了尽忠尽职的良好道德，而尽忠尽职正是士人对国家、对君上所必须要做好并时刻不可忘怀的本分。和着乐曲的轻重缓急，控制好身体的和谐张弛，感受着尽忠尽职的乐曲韵律，将端正的外表仪态与深挚的内心感受融为一体，不仅射艺有所长进，而且每经过一次习射，都会在成为君子的道路上迈进一步。因此，习射之人不单单是为技艺而学射，先圣周公所制定的射礼，更需要我们去用心的把握。说了半天，不就是射箭的事儿吗？
听说李射一次只能放四支箭，对吧？是的。我射得怎么样啊？不错。比你怎么样？壮士，你如此傲慢无礼，想干什么？这怎么能说是傲慢无礼呢？我听说孔丘一向是无所不能、无所不知，今天是特地来请教的，请吧。无缘无故，我与你比剑？你非比不可。我们虽是乡野贱民，可也知道能者为师的道理。如果你不能胜我，那这夫子就该我来当了。放肆！太无礼了！为什么？请大家坐好。先听他们说。学礼之人要有涵养，要有气度，遇事不慌乱，不急躁，不畏惧，不忧虑。请大家坐好。壮士，你说请教，孔丘不敢当。既然一定要比剑，孔丘奉陪。行，壮士，如果你不见怪，可否直言来此的真正用意？你认得他吗？齐雕开，我们对你的学问本事非常的敬佩，但对你收弟子的方法又非常的看不起。你刚才说话一口一个君子，我没学问不懂，这君子是用嘴说出来的还是实实在在做出来的？壮士，能告诉你的姓名吗？都是乡野贱民。有教无类。是的，有教无类。夫子，这样办学的可是从来没有过。正是因为从未有过，我才要这样做。你们都看到了求学之人离去时有多么失望，这是我的过错，因为我没有想到求学者会如此之多。
再者，我过多的顾虑了贵贱有别。人的地位确实有贵有贱，可是人的学问才能不可单凭地位来分高低。无论什么人，只要经过勤奋学习，有了本领，都可以报效国家。我既然办起了私学，为什么不能按照自己的意志去做呢？因此我想到了有教无类。自今日起，凡是有志于学的，不管他什么身份，都可收为弟子。不过女人不行。夫子，像那粗野壮士一样的人也能求学？能，性相近，习相远。当今天下无知无理的人多不胜数，其根本原因就是缺乏必要的教化。那位壮士虽然粗野，可是为人爽直，刚猛而又豪气，可造就为人才。畅行有教无类，求学者将远远而来，夫子会非常劳累。如果能使更多的人掌握学问，并能恪守周礼，可以自己名分有秩序的生活，社稷的安定也就有了保障。对于这样有利于天下的事情，想到了而不去做，愧对先古圣人。劳累在所难免，孔丘身为父子，理应如此。我们是想来跟你闹个过不去的，可在外面听着你讲的挺有道理，就改变了主意。请你说下去。说心里话，听说你办私学，我们早就想来。谁不明白，只有有学问才能被人看得起，兴许还能做官，做了官吃穿就都不愁了吗？那天在路上碰见齐雕开，这下好了，你看我们大家能行吗？你不是已经听到了吗？不过学习是一件苦事情，你可不要反悔。反悔？哼，虽然我不懂礼乐，但我知道为人做事应该讲信用。遍地野人仲由、字子路，拜孔子为师。阿曼，为学之人应该处处讲究君子具有的良好仪表，因此貌官不可不正，更不可没有，直至生命之中都应如此。仲由记住了。Thank you.
自古来学问礼仪不传庶人，孔丘善办私学，将学问礼仪传于庶人，而且子弟越来越多。如果听之任之而不加以管束，过不了多长时间，我们的国学将会无人问津了。侯大夫过于忧虑了，学问礼仪传到民间已是多年的事实，兴办私学也非孔丘一人，因他办学有方，求学的人才多了起来。什么办学有方？孔丘是以有教无类之说而蛊惑庶人们前去求学，聚在他门下的弟子也才越来越多。提出有教无类不能说明他有害官学，不能因此而责怪于他。不对，有教无类破坏了历来学在官府的规矩，孔丘门下大都是些下等人，难道下等之人也应该有学问吗？如今与过去相比毕竟不同了，以前的规矩也该有些相应的变化。事情并不在于下等人应不应该为学，而在于他们求得学问之后对国家是否有用。据我所知，孔丘办学正是为了使庶人成为于国家有用的人才。依照你的意思，无论是如何卑贱的下等人，只要有了礼仪都可以做大夫了。我没有这样说，我的意思是国内多一些有学问的人，这是一件好事情。就是做大夫又有何不可？古贤人早就说过，高山可以变为深谷，深谷可以变为高山，此乃天经地义。哼，此乃偏激之词，不可乱加引用。各位不知道其中的厉害，如果真有那么一天，高山变成了深谷，深谷变成了高山，坐在此处商讨国家大事的还会是我们吗？赞成废止孔丘办学的拍案。不赞成的拍案。孔丘的私学应该让他办下去，要利用他为我纪家培养人才。是，不过听说后昭伯等人要把此事禀告君上，请君上下令废止孔丘的私学。这个人处处与我作对，表面上他是对孔丘不满，内心却是冲我来的。是的，因为季氏三家把持着鲁国的朝政，许多大夫对此很不满。这跟废止孔丘私学有什么关系？孔丘办学有违先祖的规矩，大夫专权同样违反先祖的规矩，废止孔丘办学只不过是一个借口，重要的是可以借此而削弱季氏三家的权力。君上，这可是一次很好的时机呀。你把事情想得太简单了，如果废止私学便可削弱季氏，寡人早就不是现在这个样子了。你呀，忠诚有余，智慧不足。孔丘办学与三家专权是根本不同的两件事情，寡人倒是希望到孔丘那儿求学的人更多一些。父亲，父亲，
从越剧中能听出来，你们是有了不少长进。说说看，你们是怎么体会到越剧中所包含的韵味的呢？学习先立志，立志之后学诗，学诗而后知礼，知礼后自会体察到越剧中的风韵。因此诗礼乐应融为一体，所谓兴于诗，立于礼，成于乐，也正是这个道理。这样宏深的道理在咱们鲁国只有一个人知道，如果我没有猜错，你们是从孔丘那儿学来的。拜见君上时，目光不可仰视君上的面部，要稍稍向下，但是也不可低于腰部。与大夫相见，目光不可左右游移。如果与世人相见，目光允许左右游移，但游移的范围不可超过三步之远。之所以要有这样的规范，是因为一个人的目光如果高于对方的面部，就会显得骄傲；如果目光低于对方的腰部，又会显得忧虑不安。一个人如果斜着眼睛看人，则显得不怀好意。如何用眼睛看人，虽然是一件小事，可是作为学礼之人，绝对不可忽略。否则不仅学礼不成，反而会忘记自己是一个人。夫子所言是否过重了？不，做人做事必须讲究良好的仪容与品性，因此必须做好每件容易忽视的小事，从小事做起，方能养成良好的君子风范。如果没有良好的仪容与品性，人与禽兽有什么不同呢？当然也就不可能成为一个彬彬君子非常好，照此下去，大家一定会学有所成。驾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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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家少主可曾来过？先出去。臣就在外面，需要是叫我。不，你也留下。啊，是。我怕是要进祖庙了。我去了之后，你们兄弟二人一定要同心协力，保我孟孙家族永生不衰。公廉楚父是个贤臣，为难之时他会帮助你们。兴盛家族要有才能，熟悉礼仪，
我因不熟悉礼仪，曾数次被人辱笑。你们一定要拜孔丘为师，不要顾及贵贱有别的名分，一切为了家族兴旺。盟誓吧，盟誓。关关雎鸠，在河之洲。关关雎鸠，在河之洲。窈窕淑女，君子好逑。窈窕淑女，君子好逑。求之不得，寤寐思服。求之不得，寤寐思服。悠哉悠哉，辗转反侧。悠哉悠哉，辗转反侧。参差荇菜，左右采之。参差荇菜，左右采之。窈窕淑女，琴瑟友之。窈窕淑女，琴瑟友之。参差荇菜。夫子，我打猎来晚了。今后从学期间不许打猎。是，坐下吧。参差荇菜，左右冒之。参差荇菜，左右冒之。窈窕淑女，钟鼓乐之。窈窕淑女，钟鼓乐之。关雎一时，乐而不淫，哀而不伤，谁愿解释此诗啊？这诗我常听别人唱，是说一个男人喜欢一个美丽的女子，可那个女的不答应，
他就像丢了魂一样。后来那女的答应了，他就高兴地敲奏起了钟鼓，就怎么回事？依我看呢，这样的男人没什么出息。哎，你们笑什么？我说的不对啊。哎，何进，你学识比我多，你看我说的对不对啊？把手拿开。何进，你对此事有何解释呢？官居之时，是讲只有君子方能追求淑女，君子求淑女不得，便无时无刻不在思念；君子求得淑女，便与钟鼓为乐，娶淑女为妻。此时赞颂了美好的情感，读之韵味无穷。贫贱野人是不会体察其中意蕴的。狗屎！你说什么？狗屎！你竟敢辱骂大夫！我说狗屎，我可没说大夫。野人，下贱的野人！不要打了！你打人！别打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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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不要这样！周勇，学堂之上不可无礼，你为什么只管我不管他？因为你打猎误了学师，又扰乱学堂。不服子，你说的不是实话，你怕他？我可不怕，大不了就是个死，死了也比活着受气强。让你死很容易，只要我一句话。不不，何姐，周游，你先出去。为什么？你先出去。你为什么不让他出去？贱人，你真的想死？何姐。周勇，你给我出去！好，我出去。从他来的那天，我就看出来了。什么有教无类，其实还是贵贱有别。我算看清你了，君子。如果你心中还有我这个夫子的话，请答应我一件事。夫子，请讲。不要惩罚仲友，今天的事情你就当没有发生过，好吗？好吧。夫子，仲由不肯回来。为什么？他说你虚伪。夫子，打猎之事你错怪他了。仲由父母托人带来口信，说家中没有粮食了，让他回去想想办法。仲由怕耽误学习，没有回家。只好趁天亮前后的这点时间打猎，为家里换些吃的。子路，子路，子路。老人家，
子路在家吗？他打猎去了。什么时候能回来？不知道。老人家，我们进屋去等他一会儿，可以吗？这是他的父亲，躺了五年了，连话也说不清了。你们坐吧。老人家，这点粮食，请你收下。你是仲由的夫子吧？是的。多谢了。你们坐，我托人找找仲由。谢谢。夫子，那天的事情，就是何计不对吗？孟氏兄弟身为贵族，能来求学已经很不容易。要他与我们平等相处，未免过于苛求。人与人相处应该有所区别，否则既不合于理，也不利于社稷安宁。夫子，如果子路回去，你待他还会像从前一样吗？我今天来，既是向他赔礼，也是向他道谢。因为他使我深刻地认识到，做人做事，不仅仅要讲究忠孝信义，也要做到宽恕与克制。据此，不妨时常想想自己的行为，或许能够明白自身的不足之处而加以改正，以便较快地成为一位德才兼具、受人尊敬的谦谦君子。以夫子之言，官居诗中的君子是否也应该据此而理解？你说的对，诗中的君子就应该是一位德才兼备的仁人志士。再进一步，如果将窈窕淑女比喻为君子所追求的美好理想，官居一诗又可以做出什么样的解释呢？如果这样理解，应该解释为君子时时刻刻都在思念追求美好的理想，最终与琴瑟友之、钟鼓乐之来庆贺达到了这样的目的。嗯，还有如何理解美好的目的呢？我的理解是，美好的目的也就是天下太平昌盛，虽有贫贱，而贫贱之人不因此感到羞辱；虽有高贵，而高贵之人也不因此而感到不可一世。说得好，不过，作为一个君子，怎样才能达到这个目的呢？知礼、尊礼、爱礼，并能处处以礼行事。对，那么如何才能做到以礼行事呢？何计，你说说看。讲究名正言顺、忠孝信义。还有呢？你是否想过对人要宽恕，
对己要克制呢？应该想到，在你们当中，有一个叫民损的弟子，他的继母偏爱亲生，虐待民损，竟用芦花为他做冬天的衣裳。民损冷啊，可他却不愿诉说。他的父亲看到民损穿着厚厚的冬衣，竟冻得颤抖不止，便认为是民损有意败坏他的继母，一怒之下竟用鞭子去抽他。不料衣裳破了，芦花飞了出来，父亲方知是儿子在受虐待，父亲大怒，就要休掉民损的继母。民损哭着哀求着父亲，父亲留下继母吧，我还有两个兄弟，虽然我遭受饥寒，可他们却会得到温暖，如果休了继母，两个兄弟也要忍饥受寒。民损宁可一人担，不愿三子寒。由于民损宽恕了自己的继母，最终换来了家中的温暖与和睦。大家想想，当今天下每个人活得都不易，如果人人能够宽恕他人，克制自己，尽量减少活着的烦恼与忧虑，又会增添多少人生的轻松与快乐呢？所以宽恕他人的过失，克制自己某些过分的欲望，才能真正做到以理行事。我衷心希望你们都能够成为受人敬佩、有德有才、肯报效国家的君子，不然愧对自己的先祖、父兄与亲人。当然，身为夫子，我首先应该身体力行做出表率，为此我恳请大家对我言行中的任何疏失纰漏都能直率及时、不顾情面地指出来，就像仲由那样。夫子，自今日起，仲由终生做你的弟子。仲由，你的面子，何忌。那天是我不好，你别往心里去。过去的事情，算了。
此刻在诵读官居之时，大家将会有新的感受。关关雎鸠，在河之洲，窈窕淑女，君子好逑，求之不得，寤寐思服，悠哉悠哉，辗转反侧。